最近，韩国新下水了一艘宙斯盾驱逐舰正祖大王号，对外表示这就是亚洲第一驱逐舰。鉴于韩国以往不管什么都自诩宇宙第一，海军陆战队更是自称反超美国，位列全球第一的情况。这次下水的正祖大王号的真实性能到底如何，还有待商榷。这期视频，火力军就来验证一下正祖大王号驱逐舰到底有没有资格成为亚洲第一驱逐舰。根据韩联社7月28日的报道，韩国军方在蔚山市举行了新一代宙斯盾驱逐舰正祖大王号的下水仪式，预计在今年进行初步海试，计划在2024年服役。正祖大王的名字也是延续了韩国海军以往的命名惯例，以朝鲜王国历代君主的庙号为准。正祖大王在韩国人的历史当中算是一名比较有作为的君主，而这一次的宙斯盾驱逐舰以正祖大王为名，可见韩国对正祖大王号驱逐舰的认可。实际上，这艘驱逐舰确实有争夺亚洲第一的实力。正祖大王号驱逐舰是世宗大王级的新一代衍生舰，舰体的外观设计还是借鉴了阿利伯克级驱逐舰，装备了新式宙斯盾导弹防御系统，并配备了尖端综合声纳系统，在防空和反潜能力上也都做了相应的提高。标准排水量8200吨，比韩国海军现役的世宗大王级大了600吨，满载排水量高达11500吨，甚至超过了日本海自的摩耶级驱逐舰。舰体长170米，宽21米，其宙斯盾系统从世宗大王的基线7升级到了与日本海上自卫队摩耶型相同的基线9版本，具备了一定的末端反导拦截能力，同时还计划配备对陆攻击弹道导弹等武器。与现役的世宗大王号相比，正祖大王号的防空实力更强，具备拦截中程弹道导弹的能力。世宗大王号驱逐舰装备的是基线7，与日本海上自卫队的爱宕级驱逐舰一样，并不具备拦截中远程弹道导弹的能力。当初美国在出售基线7版本宙斯盾系统的时候，以技术整合的名义删除了海基反导拦截系统以及远程遥控猎雷等功能，等于说没有发射标准3的能力。作为补偿，美国向韩日提供的基线7可以使用标准2，而且整合了 ESSM 防空导弹。也就是说，世宗大王级驱逐舰和爱宕级驱逐舰对付作战飞机、反舰导弹以及巡航导弹的能力比较强，近程防空反导能力有所提升，但是只具备一定的拦截500公里以下近程弹道导弹的能力。但是基线9版本的宙斯盾系统可以发射标准6，目的就是拦截自家兄弟朝鲜的弹道导弹。从朝鲜半岛的地形来看，如果朝鲜对韩国全境目标实施远程导弹打击，主要使用的应该是射程在500到1000公里的中近程弹道导弹。而正祖大王级驱逐舰的基线9与海基反导系统和标准6可以应对中近程弹道导弹威胁，同时兼顾对作战飞机、反舰导弹等目标的拦截。除了防空反导，正祖大王级驱逐舰还重点加强了对陆对海攻击能力，将仿制 MK41 的 KVLS1 型垂直发射系统单元从48个减少到16个，另外加装了外形尺寸更大的24个 KVLS2 型垂直发射系统单元。虽然正祖大王级驱逐舰只有104个导弹垂直发射单元，可以装载和发射更大尺寸的新型远程导弹，综合实力更强。在这方面看，韩国没有像第一批次的世宗大王级一样，在正祖大王号上盲目追求纸面数据，而是考虑自身的作战需求，并进行了针对性改进。而且从增加了第3种垂发系统的情况来看，韩国国产指挥系统很可能已经解决了韩国国产弹药与美制雷达系统的兼容性问题，能够实现对全方位不同类型的目标进行针对性的打击。而且韩国自家的导弹也不少，红沙远程反潜导弹、海龙、玄武对陆攻击的巡航导弹都是韩国自研的，性能牛逼，造价也不便宜。韩国军方高层对船坞状态的正祖大王进行过估价，大致价格6.28亿美元，这只是这艘船外壳的钱，而要算上那些进口的精密装备和舰载导弹，最起码也要15到18亿美元的价格。这个价格已经超过了许多国家同类型的船只。问题来了，韩国花费10几亿美元造船的目的是什么？
如果这是为了对抗朝鲜的话，那就显得太过重视。毕竟对方的海军还只是一些上个世纪的小炮艇和近防舰，加上近些年来日韩关系围绕周边岛屿海域归宿问题的不断紧张，更能认为这艘正祖大王号是为了周边大国所造的。因为海岸线的缘故，韩国的造船业以及造船的技术能力在全世界的范围上也能够排得上号，在全球前5的造船集团里面也有韩国造船集团的身影，所以韩国海军战斗力在世界上排名前10不难。但是就其任务和定位看来，其实并不是很强。韩国海军还是一支近海防御性的力量，缺乏区域介入能力。从独岛级两栖攻击舰可以看出来，还是日本成熟得多。韩国海军的舰队运用思想也与台湾有差距，韩国的 KDX-2和3上有堆砌武器的行为，像极了苏联的做法。现役的世宗大王级的驱逐舰本身不错，但是防空能力一般，所以在韩国未来海军的规划中，也确实需要更为先进的新式驱逐舰，配合独岛级两栖攻击舰以及据说即将开建的韩国未来航母，打造一支真正能够走向深海的远洋海军。总的来说，正祖大王号驱逐舰在武装能力和隐身性能方面都更为进步。新舰搭载宙斯盾战斗系统，不但可以探测追踪弹道导弹，更具备拦截能力，还配有尖端综合声纳系统，提高了对潜艇及鱼雷的探测能力，配备了远程反潜鱼雷和轻型鱼雷，能发动反潜攻击。就驱逐舰本身而言，性能确实不错，只是正祖大王不少核心技术都要依靠美国，比如宙斯盾系统、防空导弹、动力系统等等，在升级改造方面一般，而且想要成为亚洲第一，还要问问日本的万吨驱逐舰摩耶级答不答应。同样都是最新型的宙斯盾，都具备发射标准2、标准6的实力，在防空反导方面相差不大，而且更有消息认为摩耶级驱逐舰还可能部署超音速反舰导弹，也就是战斗机携带的 XASM-3 型超音速空对舰导弹的舰载型号。在实力上，摩耶级驱逐舰其实并不输正祖大王号。韩国称正祖大王号为亚洲第一，只能说有些为时过早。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认为摩耶级驱逐舰与正祖大王级驱逐舰谁更强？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我是火力军，下期见。